有个小姐姐说，她再也不找打呼噜的男朋友了。那么，什么样的人容易打呼噜呢？从总体上说，打呼噜的人，胖子比瘦子多，男人比女人多，年老的比年轻的多。抽烟的，包括吸二手烟的，更容易打呼噜；经常喝酒，尤其是酗酒的，更容易打呼噜。另外，咽炎、鼻炎、扁桃体炎患者更容易打呼噜，还有鼻腔、咽部解剖结构异常者更容易打呼噜。另外，躺着睡比侧身睡更容易打呼噜。你还知道哪些人更容易打呼噜呢？